看一下，喀纳斯的血有多厚。大雪过后，塔克拉玛干沙漠北缘玉梨县境内的罗布湖旅游景区变成了一片银装素裹的世界，云雾在上空缠绕，沙漠、湖洋、湖泊时隐时现，宛若童话世界一般。沙漠植被上轻盈洁白的雾凇好似玉树群花，雾凇与茫茫云海交相呼应，令人惊叹。洁白的雪配上漫漫黄沙，沙漠变雪原，景色格外奇幻。塔克拉玛干沙漠平均年降水不超过100毫米，此次塔克拉玛干沙漠玉梨县境内沙漠降雪为中雪，局部大雪，沙漠最低气温达到-17摄氏度。
Thank you.